iPhone 12系列已经推出了一段时间了，相信不少果粉都已经买了新机，不过和不少新出的机款一样，开头的时候都是总有些问题的，今日就和大家一起看看。第一个问题就是电力，不少外国的媒体和实际用家都说 iPhone 12系列的续航力比起预期中差，我就做了一个简单的测试给大家看看。用四款新 iPhone， 即是 iPhone 12 mini、 iPhone 12、 iPhone 12 Pro 和 iPhone 12 Pro Max， 同样是充满了 100% 电的情况之下，以最高亮度和最高音量在相同 WiFi 网络之下上网播放 YouTube 同样的影片。连续播了四个钟之后， iPhone 12 mini 用了大约 44% 的电， iPhone 12就用了大约 33%， iPhone 12 Pro 用了大约 37%， 而 iPhone 12 Pro Max 就只用了大约 27%。 毫无怨念， iPhone 12 Pro Max 就是最长期的一款，不过要留意的就是官方资料显示，虽然 iPhone 12 Pro 和 iPhone 12续航力是完全一样的，不过在今次实测里面就发现 iPhone 12 Pro 反而是比较弱的，相差了 4% 的电力，虽然只是 4% 那么少，但是相信在更加长的使用情况之下，差距会变得更加大的。而 iPhone 12 mini 就如预期一样是最短气，但计算4个钟大约用了 44% 的电，其实就跟官方说串流播片大约10个钟的数字相约。之后我们再以 5G 的网络，以相同设定方法播放相同的 YouTube 影片。iPhone 12 mini 用了大约 42% 电， iPhone 12用了大约 31%， iPhone 12 Pro 用了大约 33%， 而 iPhone 12 Pro Max 就只用了大约 22%。 在 5G 上网下耗电明显更加快， iPhone 12、 12 mini 和12 Pro 只用了两个钟就消耗了接近 WiFi 播片4个钟的电量，唯独是 iPhone 12 Pro Max 的表现比较好，用家如果是用 5G 的话就要留意了，特别是 iPhone 12 mini。除了电力之外，世界各地有不少用家都发现 iPhone 12系列有屏幕偏黄的情况出现，而其实我手上这一部 iPhone 12 Pro 都有相类似的情况。其实单独看问题就不大，但放在 iPhone 12旁边看就会发现相对较黄，就算没有开夜览和关闭原色调也都没有帮助。不过其实还有一个方法可以解决问题，用家可以在设定入面的辅助使用选择显示与文字大小，开启颜色滤镜，在入面就可以调整强度和色相，用家就可以按需要或者找纯白色做对比，调校到真正的白色，解决个芒偏黄的问题。网上亦都有传新机屏幕在亮度 90% 或以下的情况显示全黑画面会有不正常的绿光和闪烁情况出现，我都对我手上四部机进行过相关测试。幸运地四部机都暂时未有类似的问题，不过就算不幸中招亦都唔使太担心，最近有传呢个状况是出于软件的问题，好快将会透过更新解决。肌肉绷紧，头肩颈痛，喺保健精读痛症头肩颈痛症成因逐个逐，中医教授穴位按摩，物理治疗师示范伸展运动，颈颈头痛舒缓有办法，配合汤水食疗，舒筋通络，舒缓效果更显著。精读缓痛宝典，个人松晒，头肩颈痛拜拜。